每当出生一个健康的孩子，就必须要有一个老人死去。老头看着刚生下孙子的女儿，面色凝重，很是无奈。尽管有再多的不舍，他也只能最后一次抚摸女儿的脸颊，亲吻额头，再与白头到老的妻子做道别，然后奔向悬崖一跃而下。在这座岛上，有一人出生就必须有一人死亡。原来在未来，一场流感病毒让世界成了末日，物资的稀缺让人们疯狂到以同类为食，幸存的人们惶惶不可终日，各自寻求庇护所。而一小部分人竟发现了一座未曾被病毒侵袭的小岛，这里有些物资且适合种植一些蔬果，于是岛民便在四周围起了铁丝网，一旦有陆地上的人想要闯入，便立刻射杀。在几个决策者的领导下，他们自给自足打造了一个末世后的乌托邦。这里的规则相当严苛，每个人都要通过劳动和其他贡献为自己积分，积分靠前的人享有特权，比如优先生育和获得更多的食物。可经过周密的计算，却发现小岛只能维持513人的生存。每当有新生命诞生，就必有一人得选择自我牺牲。可老头刚跳崖不过几秒，众人就在惊慌之中迎来了女人的第二个孩子。这样的结果让领导层都傻了眼，因为超声设备的短缺，根本没有人料到会出现双胞胎的情况。可事已至此，必须有人为此牺牲。就在这时，医生马克提出了异议，或许多一人也根本没什么影响。而身为小岛绝对领导者的朱迪却坚决反对，打破规则并不是什么好事，哪怕只有一次例外，都会导致有人不再愿意遵守规则，最终将会是绝对的混乱。他决定从积分最少的3位岛民中选出牺牲者。消息一出，吓坏了眼前的查理，因为之前工作时不小心撞坏了卡车，他的积分直接掉到了倒数第3。可自己还这么年轻，并不想死。倒数第2的是一位孤寡老人，他孤僻又体弱，几乎没给小岛做出过任何贡献。而排在最后的是眼前的胖子艾迪，他最大的恶行就是在生病后给自己偷了一片止痛药。一瞬间，艾迪就彻底慌了。他甚至幻想那位母亲能伟大一些，放弃一个孩子。可妻子劝他清醒一点，这般境地之下，人人只求自保，事不关己，没人会帮他说话。果然，在隔天的岛民公投环节，艾迪毫无意外被大多数岛民举手同意牺牲。可就在领导者朱迪宣布结果时，艾迪的妻子丽莎却愤愤起身。而亨利正是掌权者朱迪的儿子，仗着母亲的权势，他一向嚣张跋扈，甚至常常以一小瓶罐头来强迫岛上的富人们。而朱迪对儿子的所作所为全都知晓，却从未说过什么。此话一出，直接让岛民们全都炸了。朱迪本想强制结束丽莎的揭发，却不想有更多的女人站出来替丽莎作证，眼看就要乱成一团。一旁的马克开了口。woran uns Beatrice richtigerweise immer wieder erinnert, keiner steht über dem Gesetz。显然，马克对朱迪与儿子的所作所为也诸多不满，一番话让朱迪如坐针毡。但为了保住自己的位子，他不得不宣布由儿子来代替艾迪。可他还是强行使用了特权，他并不会把儿子扔进海里，而是将他驱逐出岛。外边艰难的环境对他来说跟死没什么两样，而岛民们也并不敢多说什么，因为所有的资源都由朱迪一手掌控。可马克却没想到这个决定会威胁到儿子的生命，儿子莱奈森竟主动申请跟随一起离岛。原来马克一直都带着儿子一起研究疫苗，可因为岛上根本没什么医疗资源，10几年来都毫无进展。莱奈森知道想要研究有所结果，就必须离岛到陆地上寻找更多的资源，但这也意味着他把自己的半条命交了出去。马克立即找到朱迪，想请他撤回儿子的申请，可想起白天马克帮助那些岛民驱逐自己的儿子，朱迪也要他尝尝同样的滋味。这两人之间似乎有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隔天一早，莱奈森就跟随士兵们上了船，亨利被就近扔在了一处码头。此时亨利才开始慌了，恳求士兵不要把自己扔下，他可以拿出他妈妈库存的秘密物资以作交换，并保证士兵一生的富贵。可回应他的只有一颗打在脚下的子弹，亨利这才拼命的逃。此刻没人会想到，在不久后他会威胁到所有岛民的生命，而士兵们还有更重要的任务。在叮嘱好莱奈森待在原地后，士兵们带着2箱物资上了岸。原来末世存活下来的并非只有他们的岛民，一个叫伯爵的男人掌控着陆地，在把2箱新鲜的食物交给对方后，伯爵交出2箱神秘的物资和1小瓶过期的疫苗，而黑妹只是执行任务，并没有多问什么。可就在他们打算回船的路上，突然窜出来一个老头，扑倒了最后的士兵。显然这个最胖的士兵成了他相中的食物，士兵拼命挣扎。士兵赶紧惊慌地戴好面罩，几人慌张地往船上赶。可他们回去后才发现，莱奈森不知道何时已偷偷离开了船，而情况紧急，众人一致决定不再等待，立刻回岛。可第一次离岛踏上陆地的莱奈森刚走出没多远，身后就突然出现一个鬼鬼祟祟的男孩。莱奈森忙慌张地让对方退后，却没想到对方竟直接扔过来一个东西。他捡起后才发现那竟是一瓶未过期的疫苗。紧接着男孩就告诉莱奈森，像这样的疫苗他还有很多。不久前他在一条船上发现了个实验室，那里有很多的医疗物资。莱奈森想都没想就跟着对方上了船，可那并不是实验室的所在地。船舱里又大又暗，没多久男孩拿出整整1大盒疫苗，要求莱奈森能答应带他与朋友们一起上岛，否则绝不会说出实验船的位置。莱奈森推脱要先验证疫苗的真假再做商量，却不想直接激怒了其他的幸存者，气氛瞬间变得剑拔弩张。惊慌之中的莱奈森开了一枪，然后拔腿就跑。可当他逃出后，才发现回岛的船已经开动。莱奈森忙拼命追赶，可面前却突然窜出来的男人把他扑倒在地。
好在在船离港的最后一刻，莱奈森一跃跳上了船，可队长黑妹看着他却是满脸的恐惧。莱奈森顺着目光才发现自己的防护服不知道何时被撕开了个大口，还没反应过来，那个有疫苗的男孩竟追了过来。他掏出2瓶疫苗，恳请莱奈森能带自己走，可却被担心感染的黑妹一枪射进了海里，紧接着便警告莱奈森不要再往前走。莱奈森有些委屈。可他的话还没说完，就被一针麻醉打进了胳膊。在失去意识前，莱奈森掏出藏在胸口的疫苗，紧紧攥在手里。当他在有意识后，已经回到了岛上。在一番消毒之后，他与那个被脱掉面罩的士兵一起被锁进了观察室。顾不得许多，他赶紧告诉父亲实验船的事。可马克并没有那么兴奋，因为以往他们见过无数这样的药品，可大多时候里边装的都不过是水而已。此刻他最关心的是儿子是否感染，这瞬间让莱奈森有些失落。而马克只是自顾给儿子抽了一管血。就在这时，那名士兵也被送了过来，显然对方的状况并不太好，他已经感到浑身乏力，并不停地咳嗽。马克忙让对方脱下上衣，果然他的后背已经出现了一片皮疹，而那正是感染的征兆。一瞬间连空气都凝固了，这是岛上第一次发生这样的状况。马克没敢耽搁，赶紧对儿子拿回来的疫苗进行了化验，发现那疫苗竟然是真的。现在他们需要查明陆地上是否还有更多。乔纳森立刻要求由他出去继续寻找，因为男孩已经被击毙，而只有他知道如何找到他们，可却被父亲一口回绝。随后他立即报告给了朱迪，可朱迪对此并不感兴趣。此刻他最担心的是不要让岛民知道士兵被感染的消息而引起骚乱，他要做些什么来分散人们的注意力。这么精彩的剧情当然要有女朋友一起看，找对象就来真的上牵手，主打高学历高质量，全面信息多重审核，假人秒封。找对象掌握选择权，在欣赏你的人里面挑你喜欢的，找对象就用牵手。临走前还不忘叮嘱马克。Ach, und noch was, kümmere dich um Heinz, gib ihm eins von deinen Fake-Mittelchen, das kannst du doch am besten. Und kein Wort über seinen Krankheitsverlauf. 而马克竟真的如朱迪所说的，他什么都没有跟海因说，给他注射了一些东西，并告诉他那是新的解药。可在做完这一切后，他还是匆匆找到自己的助手。Was willst du? Deine Hilfe bei meiner Forschung. 可这话一出，却只换来助手的嘲讽。原来10几年来，马克都从未让助手进过实验室，也从不肯教他任何有用的东西。他无非是担心助手会后来居上撼动自己在岛上的地位。而此刻的助手也傲娇起来。Ich will, dass du mich bittest. 第一次进实验室就让助手傻了眼，观察室里摆着从陆地交换回来的2个箱子，而里边装着的竟是2个未被感染过的幸存者。这些人的亲人为了一口食物就把他们卖给了伯爵。一瞬间助手就反应过来，马克竟一直都在拿这些无辜的人做实验。他通常会先注入疫苗，再注入病毒，以验证自己所研发的是否有用。显然到目前为止都未成功，而这次他直接给他们注射了病毒。他得尽快研发出抗体，可不等有所结果，海因就已经没了呼吸。而几天过去之后，那2名来自陆地的幸存者状况也越来越差。Wie lange willst du das noch weitermachen? Bis wir ein Gegenmittel haben. Aber uns läuft die Zeit davon. 一句话瞬间让助手起了疑心。Uns läuft die Zeit davon? 可马克并没有回答，只是在助手离开后去见了儿子。原来莱奈森也早已感染，他需要赶快找到抗体救儿子的命。而另一边的朱迪正忙着转移岛民们的注意力，因为海因的死，岛上多出了一个名额，他们决定向陆地开放招纳，但那人必须精通医学，显然这是马克所要求的。可马克分明处处都在跟朱迪作对，那朱迪又为何会听他的？2人之间的关系似乎并非看上去的那么简单。消息通过陆地的伯爵扩散了出去，而一个大胡子岛民立即用偷偷制作的无线电联系了在陆地的妻子。2年前，他作为水利工程师被招募上了岛，他叮嘱妻子抓紧尽量多的背诵一些医疗知识。而不久后，他竟真的通过了初试。一起通过的还有另外一个女人，女人自称是名外科医生。最终面试由马克来提问，面对专业提问，这2人都对答如流。可在回答假设手术操作时，大胡子的妻子却有些结巴，这直接导致他丢掉了上岛被庇护的机会。最终投票留下了那个叫丹妮的外科医生。当结果出来时，站在一旁的大胡子满脸的恨。没多久，被招纳的丹妮就上了岛。可当他半夜从沉睡中惊醒，却发现大胡子正恶狠狠地盯着自己。却不想就是这一局，很快就让丹妮暴露了自己的真实身份。隔天一早，怀恨在心的大胡子趁着值班的男人喝醉，竟直接爬上风车，敲坏了风车的零件。从监控里看到的醉鬼吓了一跳，忙拖着烂醉的身体爬上去查看。可刚爬了几个台阶，就脚下一滑，很快男人就被送到了医疗处，他的腿已竟然折断。并不擅长于此的马克想要等新招来的丹妮来进行医治，可助手却说没那么多时间。Der Knochen ist total zersplittert. Wir müssen das Bein jetzt Wir abnehmen. haben jetzt eine Spezialistin hier. Joachim ist in einem Scheißzustand. Wir müssen ran. Maurice, jemand verliest das Routine. Wenn wir jetzt nichts machen, dann kriegt er eine Blutvergiftung und dann stirbt er uns noch weg. 无奈马克只能拿起了锯子，直到手术结束，丹妮终于赶了过来。可他只是有些慌张地站在那里，马克自然察觉到了不对劲。Was ist hier los, Daniela? Du bist gar nicht erholen.
丹妮见状干脆摊了牌，原来他并不是什么外科医生，不过是个瑜伽教练。马克面试时提出的那些问题，他早已烂熟于心。为了得到这份工作，上岛他竭尽全力。紧接着便莫名其妙说了一句：“这让马克有些崩溃。Willst du mir denn helfen? Beatrices Tage sind gezählt. Bald läuft es hier anders.” 就在这时，身后的门被推开，马克的助手竟听到了这一切，紧接着他就威胁马克，他要把所有的真相都告诉朱迪。他知道马克的儿子已经感染，而马克还浪费其他岛民的资源到他儿子的身上，还把这个假医生弄上了岛。Und jetzt seid ihr beide dran. Ich gehe zu Beatrice und erzähle alles. Dann wollen wir mal sehen, wessen Tage hier gezählt sind. Ach, ich würde so gern sagen, du kannst als mein Assi anfangen, aber das würde nicht funktionieren. 却不想话刚说完，就被丹妮直接推到了门上。紧接着门里就是一阵叮叮哐哐的声音和助手的尖叫。当丹妮在打开门时，已经是满脸的血，却不想身后的助手并没死透。丹妮直接抄起一旁的灭火器，又向助手砸了下去。丹妮的行为给他吓得目瞪口呆。面对这突发的情况，医生只好走一步看一步。傍晚，两人趁着夜色偷偷将助手抛尸大海。几天都看不到助手的岛主丽丝开始起了疑心，于是他打电话询问医生，而医生每次都是敷衍他。丽丝只好找上胡子，询问截肢的时候有没有发生什么，而胡子被打了麻药，处于昏迷状态，根本不知道。随后，丽丝在医生的办公室发现了一颗掉落在墙角的门牙，这下他更加确信助手已经遇害。于是丽丝拿着门牙来到实验室质问医生，医生只好淡定地笑了笑，然后承认是自己杀了助手，因为医生是唯一有可能研制出疫苗的人。他知道丽丝不敢拿自己怎么样，所以他敢替丹妮顶罪。取而代之倒霉的是工程师尤里。这天判决尤里破坏风力发电机的罪行大会上，丽丝顺便将助手的死也栽赃给尤里，还随便找了件尤里的衣服涂上血迹，谎称经过检测与助手的 DNA 相匹配。这样的证据尤里也是有苦说不出。就这样，岛民们都纷纷投票判决尤里死刑。只见尤里被民兵绑住双手和双脚，然后拖到海里活活淹死。死刑结束后，所有人都离开了现场，只有医生站在原地开始思考这岛上是越来越乱套。随后他来到实验室里，看望被病毒感染后奄奄一息的儿子。由于始终研制不出病毒疫苗，作为父亲他也是无能为力。看着就快死的儿子，医生讲起了当年病毒开始爆发时，他和岛主丽丝干的那些丧尽天良的事。先从病毒爆发的时候开始说起。那时的丽丝还是岛上一家超市的店员，由于大陆的物资都被洗劫一空，岛民们只能在岛上唯一的一家超市囤货。短短几分钟，超市被搞得像清仓大处理，供不应求，老板只能在门口恳求后面的人明天再来。可好多岛民们全家人还没吃午饭呢，双方硬是在门口吵了一整天，见老板处理不了。这时店员丽丝走出来告诉大家，确实像我们老板所说的，现在缺货了，仓库订的一大批货明天才会到达，只要大家明天有秩序的排好队来，超市愿意给所有人打8折。就这样，岛民们听了丽丝的承诺，都乖乖回去。但超市老板不乐意了，你说打8折就打8折，我是老板，你是老板。随后他便当着所有人的面把丽丝骂了一顿。但老板还没意识到这只是个开始。到了夜晚，丽丝趁老板不在，就以生存和安全为主，洗脑所有店员跟随自己管理超市。丽丝清楚的知道，只要控制了超市，就等于控制了整座赫尔戈兰岛。隔天一早，员工们就按丽丝的要求把窗户给涂上油漆，让外面看不见里面的情况。老板看到自己的店被搞成这个样子，大发雷霆。可与丽丝吵了半天，才发现员工没一个替自己说话，现在全都和丽丝是一伙的。老板敢怒不敢言，只能按丽丝的方式去经营。等岛民们排好队来到超市时，丽丝为了控制岛民，却告诉大家只能购买当天的用量，并且只能写出一张清单，然后等待超市人员送货上门。如果有人敢闯入超市，会开枪射击。丽丝还故意把店里搞得漆黑，让店员手里的木棍看着像一把枪，这给所有人吓得只好回去等待送货上门。不过这引起了一些岛民们不满。夜晚，丽丝就发现有几个持枪的人埋伏在超市外面，而丽丝却不将此事告诉给老板。等老板准备离开超市回家时，就被这群年轻人给挟持。劫匪们不想伤害任何人，只想要超市里的物资。情况危急，老板怒吼着让丽丝开门放劫匪进去，而丽丝却让劫匪们稍等一会。他跑到员工面前告诉他们现在的情况：第一，放劫匪进来就会失去很多物资，也有可能超市会被劫匪占领；第二，我们与劫匪殊死抵抗，但可能会失去老板。于是投票这个规矩就在这里诞生了。没想到全票都是与劫匪抵抗，放弃老板。不料劫匪得知这一结果后，当场气得不小心走火打死了老板。然后就被吓得扔下枪，全都跑了。而这些枪就成了店员们的武器。这时的店员们也算是丽丝最初的民兵团。隔天，丽丝就把那个带头抢超市的劫匪带到众人面前处置。这么做一方面是为了得到岛民们对自己的认可，因为抢劫超市威胁到了所有人的生活所需；另一方面则是威慑那些对超市有想法的人。随后，男人就被打得头破血流，捆住双手双脚扔进大海喂鱼。在此之前，医生尝试反对这样的做法，可他发现大多数岛民们都支持丽丝这样做。夜晚，医生和远在大陆的妻子打起了视频。妻子是病毒这方面的专家，被要求留在大陆研究第一个被感染病毒的
患者，所以直到现在还不能回到岛上。也就在两人闲聊时，妻子所在的实验室遭到一群人闯入，可能他们认为病毒就是这些科学家搞出来的，闯进来就对所有工作人员展开无差别攻击。很快，所有人就将医生的妻子给团团围住。妻子为了吓退他们，急忙拿出刚从病人身上分离出来的病毒进行威胁。然而看到这一幕的暴徒们，就更加误以为病毒就是这些科学家搞出来的，愤怒的就把他给活活敲死。就连所有设备和重要的资料都被暴徒们摧毁。医生无奈地在岛上看着妻子死去，他着急地想去救妻子，可回过神来才意识到妻子已经被打死，去了也改变不了什么。而丽丝这边开始了他统治赫尔戈兰岛的计划。这天，他找到岛上的一名兽医，聊天中他看到日历上一家酒店的房间数为513，于是他随口编造了现在岛上只够513人生存。他想让兽医帮助他将多余的人赶去大陆。兽医一开始并不答应，而且还想把他的计划告状给所有人。可就在这时，丽丝拿出一瓶胰岛素，告诉兽医只要答应了他可以一直提供。而兽医因为患有疾病需要这种药维持，最终为了活命还是答应了丽丝。隔天两人就来到海边，从那些大陆飘过来的感染者身上提取血液，然后去打给那些岛上独居的岛民们。两人向他们谎称这是最新研制出来抵御病毒的药。这个男人比较信任兽医，也就相信了。不久后，男人就病毒发作了。出现病毒的是传遍整座岛后，丽丝和兽医便开始了下一步。两人找到岛上唯一的医生，忽悠他去给岛上的所有人做检测是否染上了病毒。因为让医生去检测的话，岛上的人对检测结果更加不会有疑心。而医生觉得这是自己力所能及的事，也没有多想。于是三人就挨家挨户的给每个人都抽了一管血。做完这些后，就到了最后一步。丽丝直接将那些对他有意见和一些在岛上有影响力的人全都标记了被感染。当医生看了被感染者的名单后，才发现被标记的人基本都是丽丝的死对头。丽丝为了不让医生说出去，谎称现在的物资只够513人生存，我们现在不得不这样做。就这样，医生毫不知情地上了丽丝的贼船。而那些被标记感染的岛民们全都被流放去大陆，有人想反抗的话，就会被丽丝的民兵开枪射杀。医生看着这些被自己亲手送去大陆的人说道，等研制出疫苗那天，一定将丽丝绳之以法。这一切就是医生看着即将死去的儿子说的话。因为莱纳一直很崇拜父亲，而医生想在莱纳临死前让他知道，其实父亲没那么伟大，也曾经害死了很多人，你的死比父亲还伟大。接着莱纳说出最后一句话便去世了。Ich liebe dich, Papa. Ich liebe dich in dir. 之后，医生将他和丽丝还有兽医做的事一句不差的做成录音，想让所有岛民们都知道。尽管兽医劝他不要这样做，但医生心意已决，他已经不在乎岛民们知道后会对他们三人做出什么出格的事。也就在这时，医生的保镖丹妮走来，他直接用枪把磁带给打得稀碎，并告诉医生伯爵正在前往岛的路上，你不能出任何意外，伯爵需要你。此时医生已经听不进任何一句话，他只想找个安静的地方待一会儿。而伯爵这边已经找到了那艘拥有医疗设备的船，里面设备齐全并且完好无损，还能开机。这就是伯爵即将送给医生的小礼物。